月的大阪全城粉红色，大家必 check 三大赏樱热点。大阪城公园有三大名城之一的大阪城，加上3000棵樱花树，吸引很多游客来公园边野餐边赏花。好运的话，还可以遇到樱吹雪，上天下地都是樱花。造幣局樱花之通特别栽种不同的樱花，2017年350棵樱树就有134款品种，当中有以上野公园熊猫而起名的蘭蘭，非常之有诗意，好像落雨的雨晴之水。更有花瓣数目有35片的八重红大岛，梅芳游乐场就有300棵樱花穿插在摩天轮过山车之间，樱花就好似伸手可及，仲有好似经典童话嘅樱花场景。